现在是走 Spring 温泉旁边。也是可以开车上来，但我选择走上来。开车，开车就是缴个好像是七纽吧。来，你觉得今天早上这段健行如何？很赞，轻松，又有 view， 又凉爽，因为有点雨，所以不会太曝晒。然后山顶又有咖啡厅和洗手间，非常好。